问你啊，哪个是脚？脚丫子，脚丫子伸出来，脚丫子伸出来，伸高点。对，手呢？手伸出来。啊，那是手，它是这种动画。鼻子呢？鼻子这脚有，这叫鼻子啊，这个叫鼻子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啊。小朋友们站远一点啊，别让他挠到了，往前走。他好像是超过人。小心是这种带的。再往前。欢迎大家。别了。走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对，生日快乐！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乐 to you. 干杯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思念故乡新闻站，中沟绿中绿。这个他都生气了，哄哄他吧。小好石头，不吃，不吃，我不吃，我不吃，不吃，不吃拉倒。爱吃不吃拉倒。现在没个脾气了，是吧？啊，我吃。哎呦我去！酱爆猴，你给不给？给我。哎。What？ 你看，死个猴！你干了多少人想干没干成的事儿？哎，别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别碰我，你别碰我，你看，别碰我。抱着我，抱着我。掐你了，不让掐呀。哟，哎，你说还挺灵活。哎，就是不让掐。生气，跟我生气啊！这个糖我自己吃。
是不抱吗？啊？你自己咬。还是进口的好。你自己吃。你没有牙呀你啊！你自己咬，你拿着自己吃。你自己吃啊！你自己吃，我不管。再给一口啊！自己咬。你自己。靠！生气了，就因为这个，就让我咬。都是进口的，别吃不惯拉嗓子。有暴脾气。太小。不会，让我抱着吧，来，我抱着，抱着。我抱着，来，我抱着，抱着，快点抱着，还不让，人你不让的啊，给我看见。那怎么走？我抱着啊，抱抱。哎，还不让，那你自己走吧，我不管你，你咬我，你走吧，看着你走吧。走两步，探两下，那你还不让我抱你？你抱两下，抱着走，快点。明天咱买个鞋穿，买个凉鞋穿。走，快抱，快抱。不让我走了啊！快点，我走了啊！走了。你瞅这1.88米的小个，走都不行了，得站起来吃啊！你够不着。别光吃，费总来，我敬一杯，费总敬一杯。来，我祝你早生贵子。哎呀，菲菲她光说这那不耐听的话，菲菲愿意，都在酒里了，行吧？祝的你可以吧？可以啊。菲菲别光吃了，牙都生气了，飙他一下子，敬他一个。我不给你喝。爱喝不喝，我不要面子的是吧？不喝走。你还有脸敬我呢你？我跟你说啊，老子数到3。他妈不让我说话！你给我过来！你到这儿来！你给我到这儿来！这样也行。道歉！回来了我，想我了吧？想了啊。干一杯。等他解封来。来，给我解封啊！等着啊，等着咱干一杯，等着啊，来，都倒上之后，咱都倒上再碰杯，来，对，碰一杯，给他呢，对，再给我碰一杯，你不给我说句，你不给我说句词儿啊？都在奶了。行，哥，咱吃饭。俺们这边有一花，来滋儿一口就是扒了一口刺儿，来扒了一口刺儿，来开始吃菜啊，大口吃肉，来口麻椒鸡。特别香，我给带过来的麻椒鸡，用筷子好好的啊，别给掉了，弄到处都是。造反呀你啊！说你呢，你打我让你试试，你还敢比划两下子啊？你比划一下你试试，菲菲。哇，是，道歉，错了没？道歉，你还打我？道歉，我让你道歉，快点。
费总，送你个礼物，要吗？你伸出手来，小手伸出来，小手，转着啊。不是，哎，生的，生吃啊！我给你刚抓的树上，吃了会儿，稍微炸一下啊。怎么样？高蛋白，好吃吧？我一会儿还给你上树抓去啊！你就这么吃了？你老看我干嘛？哎！哦，疼！啊，疼死我了！你以为我藏好吃的了，是吧？哎呦，哎，疼啊，疼！你小点劲，揪死我了！什么都没有。那我没事这么闲着你的嘴，我也看看，真干净，什么都没有。我也没吃，哎，对。没有吧？菲菲这是上午休假，我大人在那烧啥子烧味儿的哈。快点啊！我这指甲不能沾水。我是男人，我来。刷干净啊！哎，这抹布挺好的，这他妈这个。是吧？它这抹布可以，还不掉丝儿，就类似，就是钢丝球和抹布的结合体。反正没什么异味儿。睡着了？错了，你上加班。少来，去。干活，赶紧洗。还挺会，你看到没，菲菲啊？红两针就不用干了，赶紧的，干。我操你！你再打我一下，你试试。你把它放下。再不放下，我不走了我。就把武器藏起来。还有个心眼儿，是藏后边去。哎，菲菲，不打了，停，不打了。挺狠啊，你俩。别摔了，别砸住了，那本子。你看你砸着他了吧？你把我内存都要拍满了，你知道吧？我1个 T 的手机内存都让你拍照自拍拍满了，你是觉得你很帅吗？是吗？帅啊！你也站起来，看谁高，站，比个，站起来。你他妈知道踩凳子上，踩凳子小个儿不够，凳子臭。还是你高啊？吃一个，给他吃一个啊。你看他这灵活劲儿，那熊都没反应过来，你都吃了。给他吃一口，把萝卜扔给他，把这个给他吃，递给他一口，再递给他，再往前，递给他，对，吃吧。他还嫌你扔了他不吃，吃挺多，不吃拉倒，是吧？给你了，
你怎么不吃啊？啊，妹儿子，一根头发，没事儿，扔了就行，扔了吧。没事，不害怕。扔出去。对。给我吃一口啊！这根有头发，你看它这心眼儿，沾了头发的它不吃，我吃。你吃底下的。你吃干净的。你对我真好。我不要这个，我要拉布布。给我拉布布。给我。瞧这劲儿揪说的。看够了吗？还要瞅我干嘛？对，这瞅这儿呢，这是种的头发，种的头发就是毛囊种过来的。等我下次再种，能不能用你点儿？让吗？干啥？在外边跟你母猴亲嘴的吧？这是？我瞅瞅来，我看。没事。你说你吃火龙果呢？这是媳妇儿发现了，擦两张嘴巴子这里。擦干净再回去。擦干净点啊！你看看做内心是一样的。看你媳妇喊你了，赶紧的。你说你想啥呢？你要啊？好看吗？你带着。可以，给你改小一点行，太大了是吧？你带着吧。喜欢你就带着。人家有什么你就有什么。别！改不改？改不改？说你呢，你改不改？还咬吧？还咬不咬？我跟你说话呢。挺懂事儿啊。陪你到家了，可好？叶姐，我看你指头长吗？你真长。以后自己学学剪指甲。听到了吧？啊？我只能啃。从来都是还是我剪指甲，他就赶你的身手，那就。我们是爱干净的小朋友。不能留长指甲啊。
研究明白了吗？你瞅你系的这个给系个死结，这个给系一块儿，让我怎么穿呀？你不会干这个你就别干。得干点自己的专业不行吗？知道自己错了吧？知道不应该看美女，不应该抱美女大腿，拽也不回来，谁拽咬谁。你跟人家美女走吧，没出息了，今天有能改吧？发誓。求求原谅了。让我原谅你啊？嗯。那你这么着，保证书，盖章，按一下，在这儿签字。好，来自己看，来我给你念一遍啊，保证书，狒狒再气圆圆就没有香蕉吃，你自己看一下合同。有，合同作废。你什么意思？我不承认。改不了呗？啊？你改不了吧？来拍个全家福啊！都别动，让媳妇儿别动。媳妇儿别好姿势。飞侠啊，先紧着老大用。你他的地儿似的，你就在那坐着就行了。哪小孩单身这么些年也吓不得人呢？你也想要媳妇儿啊？啊。就那一个，你们得伙着合伙。抱腿，抱错腿了。抱错。哎！行了，哎，135-246枪！分一分，135-246啊！啊，咱也得摸着点。笑死了！你摸着点，他摸着点。当然要拍照记录啊，可又不是永远这么无忧无虑。行了你又打不过他。来，你赶紧给他们喂肉。来，你来啊！拉开，对，我就放进去。对，哎，老虎吃，对，行了，对，拿出来，我再给你放块肉啊。你这人家吃，你不吃肉。哎，你竟然有个棒棒糖，我想吃那个棒棒糖。这么小气啊！我拿奶给你换去吗？我给你个奶，你给我个棒棒糖。哎，掉了，你给我捡起来。拉上小手。别放水了，哎呀，还放是热门，我凉哎，我凉哎，你咋亲眼睛呢？你再亲他一下。哎呦哎呀呀，他舌头好灵活呀！对对，你这儿，哎，你这儿。你这儿，你再站一下，再站一下。来，再来，你这儿，这儿，阴险一点。哎呀，小手牵上了，小手一牵。终于牵上手了，你再亲他一下。
法师热吻，哎呀，再亲一下，你再亲他一口，看上吗？哎呀，又这一口。哎，二也不反抗了，是吧？嗯。终于可以了，认了。好的。进展挺快啊！怪和睦，你看。牵牵手。牵。狒狒说不牵拉倒，牵手，小二牵手。狒狒牵。小二妈呀，你不要过来呀！费小二，你别给我清高啊！来，狒狒牵他，牵牵手，牵手。狒狒，上课呢，你俩干嘛呢？狒狒，他不学，你学，你再给我坐着，摁吧。顺口不许睡觉。没说你，说他呢。这是一点都不学，一学就困。没事，你是好学生，你摁。别说话了，不许交头，必须捏他鼻子，不许交头接耳，坐着，坐着，来，点到啊。上课，费小二，点到谁谁站起来。费小二，费小二，到了没？费小二到了没？到了。来，费大嘴到了没？到了，也到了。对，到了都坐凳上来啊。来，咱吃瓜。你知道你错了吗？你知道你今天错的有多厉害吗？你看看，先给我咬的。你瞅一眼，你瞅瞅，你别给我盖。你看看，来，你看看这一大口。你盖上它，你就不错了吗？掩耳盗铃，自己看，瞅着。今天我说那电动车我掌握方向往东，你就非得往西，你瞅瞅，咔嚓就一大口。你知道错了吗？我跟你说话呢，坐这儿，坐这儿。快走了，快点回去吃午饭了都。怎么了？又怎么了？清晨的阳光照着我的脸，我一步步爬起奔向外面。鸟儿在枝头叽叽喳喳，像是在说。走。
他吃的就开始要，就瞅着人家就不走，就。这边。到那没什么，哎呦！他看到那个卖东西的了，他又使劲往那边蹭。人卖这东西的，这也没说给你，知道吧？抓住！抓住！你看我从来不买苍蝇拍儿，有它就够了。那菲菲家里都是家人牌儿。给我，把它给我。没了，吃了。是的。还能补点蛋白。一人一个板凳坐好。啊！你有病啊！菲菲别管他，菲菲坐。去，菲菲坐好。费小二。菲菲坐上。真找事儿。没有话可说吗？你外甥来了。你嫡外甥，嫡长子。看着没？外甥空手来，他就是俺大的他。对，抱抱。还是不行。不画了？画不好啊？你别放弃呀，这不画的也行吗？也挺像的。今天费总答应骑着他宽阔的大马车带我去喂黄乳胡胡。在路上，我偶遇到了研学游的孩子们，这让费总更加自信。费总骑着大马穿梭在人群中，完全就像一个大哥，大哥就是说动就动。我们到了狐猴场馆，费总在门外等我，我进来体验了跟狐猴零距离互动。它们软软的小爪子完全不会让人担心会伤到人，毛茸茸的好可爱，大人小孩都可以进来互动，体验感非常棒。接着我们要开车回家吃午饭了。费总骑着大摩托，在游客们一句句赞美中吃了自己，这真是美好又快乐的一天。